回来啦！他妈妈烧火棍子。抄什么啦？抄这些。等多久嘛？走在。你讲对吼？啲冇蒸水咧。冷水嗰陣收官嗰度幾多錢啊？你想搞这么子，带我们去吗？可以啊。妈妈，你说以后放假带我们去。妈妈，给你们煎粽子吃。可是我粽子煎粽子有油烟吗？有油烟啊。嗯。慢慢搞切。就是當切香香味道。我哋一會爛你哋嘅嘛。香香嘛。嗯。你的是人突然了。一點呢？把我凉。这个好好吃。我去泡啊。冇。首先先小白魚。好玩。係啊，跟住你切嗰個湯底。切隻狗先。嗯。你給滷好。嗯。對。滷來滷去。OK 了。嗯。哦，看到了，拿去。狗鱼。嗯。很大的，那係煎嘅幾嚿很大。來，行。起啦。要內牆嘅咩？要疊梁啊，夠係嘛？嗯。你還要用它。唉，這個都要，可能煎幾下去要吧。嗯。妈媽，你看我的學校車有杯子呢，裝點水。每人倒一杯茶，這是茉莉花茶。對嗎？我刚才洗过了。媽媽，我不洗手。风扇啊，念念。我刚才洗过了。刚才洗过了是吧？洗过就行了，坐好吧。这个是茉莉花茶。再搞个风扇，搞个桌子。刚刚我女儿就是不小心碰到了那个杯茶，然后烫到她的腿了，现在在这里冲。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那一盘吃光了，然后他爸又舀多一盘。妈妈，吃完这个还有吗？有啊。这一盘就全部人就能吃饱了啊。哇，这个花茶好好，啊，好点。妈妈也给我拿一杯。嗯。啊，这个是你的。小心点哦，不要跟你姐姐一样又烫到了。现在已经没有什么危险了。就是我以前我在床上，我就拿那个热水壶下来烫出血了。那是在广州啊。在广州。嗯，快喝吧。喝吧喝吧，现在温度已经烫不了人了，放心吧。刚才刚开的就。来吧，给调酱货你品尝一下。
碗拉不辣？那你就要继续冲，要降温。要不要搞个桶让你泡一下也行？不要用手摸吧，刚刚你又用手还要搞个菜。摸它会又皮的，会辣，很火辣辣的，我告诉你。在我被冻得不烫的时候，我也是不怎么摸。两只手拿着，边吃边冲，没事，就这样子。继续冲，不着急。你停一下水就知道了，停一下水。啊，要是同了继续，不同了就停下来。快点查。你这是停水就知道了。继续冲。不会，可以停一下水。在这里就是告诉粉丝朋友们，要是不小心被烫伤了，无论是被水还是被油，还有其他东西烫伤了，然后就是第一时间还是找最近的水龙头开水，不停的冲。妈妈，这样子是最低成本的那个救治，也是最有效的。要求你吃饱了没有？过来一会儿要求。啊？不要了。那等一下来喝杯茶，倒杯茶给你，倒一杯茶给你。冇嘢呀，冇薯姜啊，阿媽做啦。这不是我的筷子。你今日泡茶冇得幾好。而家朋友喺泡茶。你的水又涼哈。没有。按照我怎么知道吗？这样子就行了，把它盖住。哎呀，这可能我拿玩。你拿来玩。妈妈，你这拿粉色泡泡来玩的，会出好漂亮的舞蹈，亮晶晶的，好漂亮的，美的，我拿过来给你看哦，粉色泡泡。